兄姐大家平安。这是请咱备办心来敬拜上帝。苏琴，请走吧。全地要敬拜你，吟诗学乐你，要吟诗学乐你的名。请咱掀开圣诗第2首，圣哉，圣哉，圣哉！会众请起立吟全首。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人来受苦，顶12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伊要对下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会众请坐，请咱掀开圣诗后面，启应文第8篇。
显着我来客，恁来应。上主是我的牧者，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埔，伊互我新的气力，因为伊的名带我行正直的路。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嘛毋惊灾害，因为你甲我同在。你的阮，你的我，互我安稳自在。伫我对敌的面前，你为着我摆设宴席，你用油抹我的头壳，倒我来杯到满出来。你的恩典慈爱一定甲我一世人作伴。我要永远踮伫上主的厝。咱三角同心来祈祷。万军的耶和华，阮感谢俄勒你。阮要时常俄勒耶和华，俄勒伊的话要常常伫阮的喙。阮的心神要因为耶和华来夸口，谦卑的人听见也要欢喜。咱着俄勒耶和华最大，三角尊伊的名最悬。主啊，我要向你献上感恩，感谢你，互阮伫生活中得到帮助，工作顺利，家庭和睦。感谢你，互阮真侪蒙恩的人，透过你的话语，搁再一摆确信义人的性命是何等的美善。求你帮助阮，互阮的性命会当结出圣神的果子，一生行伫主的话语当中。赐予阮属天的财物能力，来克服生活中的矛盾，除去阮顽固的思想甲偏见，互阮凡事顺坦圣神的带领，将疼灵魂的心放伫阮的心内，开阮的喙，互阮会当分享主的福音，赐了温柔安慰人的能力，互阮讲出造就人生命的话语。帮助阮愿意顺服你，互阮的性命成做芳芳的济，影响搁较侪人来认捌你。主啊，求你伫今早起圣神，甲陈牧师三角之地，搁我陈牧师的喙，透过今仔日的信息，带来生命的改变甲造就。感谢主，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免。消息报告。本会消息，本主日是高雄海员渔民中心主日。中心主任陈武忠牧师特别前来本会讲道甲募款，敬请兄弟踊跃奉献甲代祷。本会陈建业牧师受派到基后教会主持牧师监选和会，敬请代祷。第二小会公告，第一点。本会定伫本主日中午11点半以后，伫教会办公室举行2021年度财务检查，敬请各单位财务人员配合送检。第二，本会定伫2月20日星期日上午9点举行2022年定期科会，会后提供形式，敬请各单位的事工。甲财务报告务必伫正月23日前送到办公室，以方便编印和会手册。第三，本会定伫2月20星期日下午5点举行受访者免礼餐会，地点伫林峰宫餐厅，敬请各单位伫正月30日进前往办公室报名，以方便餐会到声的备办。第三，中执会公告，本会第22届中执会组织甲各基金会计出入名单如下，请大家家己看吼。第四，本会定伫1月21星期五暗上8点，伫地下室小会议室召开小会，敬请各位长老出席参加。第五，本会定伫2月7日星期二上午9点举行2022年新春庆社礼拜。本会各省官队学生牧区甲儿童牧区献诗，会后有地点联谊，
欢迎兄姐合家参加新春庆团年。第二，具体消息，互助社消息。第一，组合贷款专案，对即马开始到协会每下期组合贷款额度额满为止。欢迎若有读咱本国政府所立案的公私立学校的社员，有意愿要贷款的，请互助社切顺办理。第二，社员大会定伫1月23日星期日下午2点半主场召开，对点半到3点为止是副场报道，超过时阵就无要搁发摸彩券，请社员恁一定爱带存款簿啊，甲恁的囡仔到副场报道，领取摸彩券甲纪念品的券。会后凭即个券会当领取纪念品甲古色，但是咧签到甲领古色的时阵，袂使用签名，一定爱转因哦，也袂使帮人代签名。若毋是本人，就袂使代领摸彩券。即点所以大家拢爱注意。第二，信望爱册房定伫本主日甲下主日2个主日，要伫咱教会广场有福音春联贩卖，敬请有需要的兄弟到1楼的广场选买。教界消息，咱请阿牧师来补充报告。教会消息咱高雄中华教育部今年要办2022年的超圣经的即个活动。去年咱教会有63位来抄写创世纪，今年咱要抄约书亚记，敬请咱的兄弟踊跃参加这抄写圣经的活动。牧师有家己报名啦所以咱会当通过抄写圣经，咱搁一摆来熟读上帝话，多谢。请咱掀开圣经马太福音第25章31节到46节，白话字伫新约31页，台语伫32页，和合本伫37页。咱来恭修上帝的话。当人主伫伊的荣光，佮隆重的天使来的时，伊要坐伊荣光的座位，组织万邦伫伊的面前，伊就要分别因，亲像牧者分别绵羊、山羊，亲像牧者分别绵羊离开山羊，将绵羊下伫伊的正边，山羊下伫伊的倒边。迄时，王要甲正边的讲：恁对我的爸得到恩典的，进前来承接过，就是对创造世间以来，甲恁陪伴的，因为我枵恁捌互我食，我喙焦恁互我啉，我出外恁互我住，我烫腹体恁互我穿，我破病恁看顾我，我伫家人恁来找我。迄时，义人要应伊讲：主啊，我什么时看见你枵来互你食，喙焦来互你啉？什么时看见你出外来互你住，烫腹体来互你穿？什么时看见你破病，也是伫家人来找你？王要应伊讲：我实在甲恁讲。恁既然行伊伫我的兄弟姊妹世的一个，就是行伊伫我。搁要甲倒边的讲，你是有咒诅的，着离开我，入永远的火，就是为着魔鬼甲伊遮的使者所陪伴的。因为我枵，你毋捌互我食；我喙焦，恁毋捌互我啉；我出外。恁毋捌互我住，我烫腹体，恁毋捌互我穿，我破病，家己家人，恁毋捌看顾我。因也要应讲，主啊，我什么时看见你枵，也是喙焦，也是出外，也是烫腹体，也是破病，也是伫家人来无服侍你啊？
伊就要印尼讲，我实在甲恁讲，恁既然无惊伊伫遮个智美世的一个，就是无惊伊伫我。遮个人要去入永远的刑罚，若是义的人入永远活。愿上帝的话踮伫咱的心内。学了，请相连圣歌队。讲道，请陈武忠牧师讲题是真实的爱。牧师中职的兄弟大家平安。平安。大声代表渔民中心有从教会表示感谢。伫本周日拜接纳阮渔民中心前来请安报告甲募款。真欢喜，伫今周日会当来到从教会来分享阮中心的事工。每一摆来到为从教会，拢会当感受上帝的恩典，甲上帝的同在、引带、带领的迄种的氛围吼。为从教会是过去我读新南医3年的时吼，1997年吼，伫遮实习的教会对我来讲留落真济的回忆。我会记当时伫遮实习的时吼，拜六就来爱带领
即个少年团契甲青年团契。我印象上深的是聚会刷的时候，一群囡仔足大阵拢伫遐做伙拍篮球吼，拍篮球。一万年久过吼，已经经过20几冬吼，当时我还阁30几岁安尼吼，即摆头拢一直洗去。所以感谢上帝吼，我相信伫上帝恩典带领下面，看起教会即几冬的成长吼，真正是上帝恩典。嘛感谢无论是陈牧师，还是讲王牧师，陈牧师过去是阮中心的委员，王牧师即摆是现任的委员。佮一摆代表新民中心又从教会表示12万分的即个感谢，感谢恁伫过去长期一直加做阮背后的即个支持，为阮奉献为阮代祷吼，佮一摆献上感谢。新民中心是属于咱总会平安基金会7个社福机构其中的一个吼。伊对1986年设立到今已经进入第36年。阮中心一直徛伫即个信用甲人道的关怀，长期来关怀台湾的遮个无论是台湾的即个渔民，还是讲外籍的渔工。伫现今的社福机构服务，还是讲关怀即个渔工即块吼，会当讲是比较较热门啦吼。阮知影即摆现今咱台湾的社会上热门的吼，即个社福机构就是长照吼，因为老人真济嘛吼。前阵有安尼报讲，因为生不如死嘛吼，表示讲生的较少，老人较济安尼吼，所以长照也是上热门的。不管如何，阮中心就是一直久长伫36冬前关怀即个渔民渔工到如今吼。虽讲咱敢若像一般人接触遮的外籍的渔工吼，真恶直来接触因吼。毋过对2015年吼，咱台湾的渔业互欧盟举黄牌，哇！迄个时阵，逐个人拢甲照电。看伫拢，搁一摆倒转来这渔业吼，伫2020年的9月，美国第一摆将咱台湾的渔会列做即个强迫劳动的禁令清单的内底，哇嘛足严重吼！咱过去讲咱的渔会无都卖去欧洲，后来搁袂当吼，因为禁令清单嘛袂当卖去美国吼，所以忽然间咱台湾的渔业外籍的渔工的人权诚做即个新闻媒体的即个焦点吼，所以今日会知嘛，牧师真欢喜有机会，甲咱做伙来分享中心所做遮个事工。台湾即摆的即个渔捞业，就是讲即个渔业吼，的劳动人口，较早吼过去吼，已经有足大的改变吼。较早前是咱真济拢是咱台湾人咧掠鱼，后来有原住民，原住民那做了后，引进即个大陆的渔工，大陆渔工嘛那少吼，即摆差不多拢是对东南亚来，亲像菲律宾、印尼。越南，还是讲太平洋岛国，万纳度啦、坦桑尼亚等等遮吼。按照劳动部的统计吼，到伫2020年3月吼，因为即2冬因为疫情的关系吼，咱一冬引进的遮个移工吼，约差不多71万9千人吼，毋过总是今年有较少，约头69万人吼。但不管如何，单从事渔捞业这块吼，其实无真济人吼，伊差不多3万外人尔，真少吼，占咱外籍的即个渔工的总人数。但是牧师要讲吼，虽讲是3万外人，毋过对咱台湾的渔捞业却是真大的即个帮赞吼。因为即摆咱台湾人已经无啥人伫从事即种渔捞的工作，因为太辛苦吼。一只远洋的船顶面除了干部以外，差不多拢是遮外籍的渔工，除了船长、大车、大副以外吼，甚至是有几只船伊只是台湾人种的船吼，船东是台湾人，规只船拢是外籍的吼，船长嘛大陆人，大车嘛大陆人，大副有可能是即个菲律宾的吼，所以即种渔捞业吼，实在是咱来去了解，你就发觉讲伊渐渐在式微，但是伊嘛却一当为咱台湾的即个经济创造吼，大概约差不多400亿的即个产值吼。圣经安尼讲吼，讲你着爱尽心、尽力、尽意听主你的上帝，也着听厝边亲像家己。所以今仔日金主日牧师邀请咱做伙来关心有一群人，伊离开因的故乡，来到咱台湾的即个渔船顶面，伫三大洋伫遐来作业吼，为咱台湾兴起一冬大概超过400亿的即个产值吼。渔民中心就是因需要帮赞、需要关心的时，阮就是来关心因。今日牧师要甲咱做伙分享的题目是真实的疼吼。
我相信讲到疼是咱信仰的即个核心的价值之一吼。咱拢常常讲信望爱吼，信真即个疼真要紧吼。疼是咱信仰的即个典型甲见证。我相信咱每一个人，咱较无去疼，嘛较无被疼吼。咱要去疼咱熟悉的，还是讲咱的四周围，我相信甲咱有关系，咱要去疼因，毋是真大的即个困难。总是咱若要去疼遐个咱无熟悉的，还是讲远远来到咱中间的遮出外人，我相信这有够困难，也是咱一生爱去学习的功课。咱做伙来看两位的圣经有关疼的即个教导吼。第一位的圣经是伫约翰福音第13章34节到35节，主耶稣安尼讲吼，主耶稣讲，我想赐恁一条新的命令，叫恁着彼此相疼。恁若彼此相疼，众人就要知恁是我的学生。咱知影这是主的吩咐嘛吼。过来另外一位是咱今日所读的即个主题经文，伫马太福音25章31节到33节。伫遮安尼讲，当人子伫伊荣耀，当着正天神降临的时，伊要坐伫伊荣耀的宝座，万民要聚集伫伊的面前，伊要甲因分别出来，好亲像羔羊的分别山羊甲绵羊一般。即段经文伊咧讲讲，上帝伫末日咧审判的时的一个真要紧的即个依据甲标准，就是讲要分别义甲不义吼。然后接续伫35节、36节安尼讲，主要所讲，因为我邀恁，互我食。我喙焦恁，互我啉；我愿出因收留我赤身裸体恁，互我衫穿；我破病恁来照顾我伫监狱恁来看我。一段圣经当中，真要紧得讲了讲上帝伫末后咧审判的一个依据吼，毋是因为我即个人吼会头衔，我活地时我是牧师是长老，还是讲我信耶稣有偌久，我奉献有偌济？伊讲毋是，一个真要紧就是讲，伫咱要活地时。咱怎样去对待伫咱中间遮个丧凶的、软弱的、卑微的，以及遮个出外人，一切有关疼心的事。特别主要所伫用第一人称安尼讲，我枵、我喙焦、我外出、我破病，安尼是咧讲啥物？所以讲，当咱做伫遮需要帮助的，无论是软弱的、丧凶的、卑微的出外人，做伫因的亲像，就是做伫耶稣的亲像。特别圣经当中提着讲几种的人丧凶人。痛苦的出外人，还是讲遮有业游民，还是讲破病的人，还是讲受刑罚关监的人，咱爱特别去关心因吼。我咧解说这段圣经的时候，我讲咱的天父上帝关爱的眼神，常常就伫遮人的心上啦。所以当咱来去关怀因、帮助因、协助因的时，我相信这嘛是咱的天父上帝所欢喜的。特别渔民中心是真济咧服务遮个出外人吼，就是离开因的故乡来到咱台湾，即群的些外籍的渔工吼，所以牧师要用更较济部分来分享即个部分，甲咱做伙来分享。那啥物是真实的疼？牧师用3点甲咱做伙来分享。第一，啥物是真实的疼？就是学习伫小可的事的顶面来帮助人。好亲像请人食一顿饭，还是讲啉一杯水，还是讲一句鼓励的话、安慰的话。啊，是讲当人艰苦心的时，你互伊一个拥抱吼，甲伊鼓励，啊是讲是一个议题吼，咱甲伊关注吼，甲伊按赞吼，咱知影即摆足侪迄个社群软体嘛吼，阮中心嘛有吼，你只要搜寻SFSC 吼，可以当搜寻着阮中心的脸书吼，阮每礼拜拢会分享阮所做吼，即个事工吼，你甲咱按赞吼，嘛是对阮的支持啊，连遐这。学习伫小可的事的顶面来帮助人，好亲像无算啥物，敢若亲像互人一杯水，遮尔细的事。毋过圣经安尼讲，往往啥物是真实的疼，就是对真细的事来做起。咱知现今是一个资讯非常发达的即个世代吼，差不多人手一机，有时甚至有人2支手机啊吼。咱厝里嘛有电脑、网络。还是讲咱到伫外口嘛，有足侪热点，会当通过安尼来上网，甲人来联络吼，非常的利便。我来讲一个，阮分享一个阮中心的即个事工吼。阮中心有提供即个免费的网络电脑，互外籍的渔工来使用吼。因为这甲远洋的渔工顶面的即个通讯吼有关系吼。即个你若了解远洋的渔工，因也是讲因的作业生态，你会发觉讲，因往往若出去开始伫海上作业，就甲即个
因村的人，还是讲甲其他的人吼，好亲像无法度联络啊吼，与世隔绝安尼。因为无论是桥底也好，无论是游渔船啊吼，就等啊因转来，因才有法度甲其他人联络。检查咱会感觉讲，奇怪，船顶一只船啊遮大只吼，我前日捌去送一只船，伊拄仔要去掠迄个游鱼吼，伊是小港教会迄个船长吼，伊今年拄仔驶一只新的船啊吼，新做的吼，5亿4千万安尼吼，我来去遐参观吼，内底设备吼足好的安尼吼，咱检查咱问讲，哇，一只船啊遮侪钱安尼，敢无电话？讲敢无电话吗？这敢有？有嘛？有啥物电话？卫星电话。但是卫星电话吼，毋是咱凊彩会当卡的。我服务伊讲是捌安尼敲2通吼，伊问看迄船啊到底伊到底情形是安怎联络代志。我敲2斗一通头就一通拢头1、2分钟安尼尔。你敢知影电话钱偌济钱？我敲2通我3000几箍啊！你会知影讲迄个卫星电话非常的贵吼，毋是讲凊彩讲船长我想我女朋友我敲一个安尼吼，已经无可能的代志。迄就差不多讲甲公司咧联络代志，才会当敲吼。所以往远洋的渔港伊一出港吼，你若游船甲固定就半冬倒来一摆。毋过你若超低温咧掠游鱼，这差不多拢1冬甚至是2冬吼。我伫东港遐访船的时候，甚至有3冬甲倒来一摆，伊就拢伫咧基地啦吼，都伫咧斐济啦吼，迄个所在遐有基地，所以就拢伫迄个所在吼。所以中心就是提供即个免费的即个网络，也是讲电脑，互因伫第一时间靠港的时，互因会当甲因兜的人来报平安。对咱来看，网络通讯吼，迄是一个真细的事。毋过对拄靠港的即个远洋的渔港，对因来讲是极大的帮助。最后所捌安尼讲吼，讲我实在甲恁讲，无论一水，就算摕一杯水，互学生当中志味是一个啉，就因为迄人是我的学生，也得到奖赏，伫马太福音第10章的42节。过来，啥物是真实的听？第一个是不求回报，不求回报。当人咱帮助人的时，咱的动机是出发点是我帮助你，你嘛爱回馈吼。圣经当中讲，这毋是真实的听吼。圣经甲因讲正手所做，毋好互倒手知影，因为咱天父上帝咧看吼。阮中心对外籍渔工所做的这关怀的事工，阮特别更加会当体会即种的感受吼。前镇渔港是一个远洋的渔港吼，伊是属于第一类渔港。咱台湾的渔港有3种吼，叫第一类、第二类、第三类。第一类就是伊就是拢远洋船仔咧靠的吼。既然是远洋船仔，就是讲伊倒转来的时间真短啦。伊除了即个整补，也是讲转来修理船啊上架修理船吼，伊会转来。其他差不多拢伫公海咧作业吼。所以伊转来期间，往往差不多2礼拜、3礼拜，加个1个月，伊就去出去啊吼。老实讲吼，你今仔日你看到伊有可能后礼拜，伊就出港啊。你去看到有可能半冬还是1冬后啊吼。所以这种形态，我较早咧牧会的时吼，关怀即个兄弟姊妹是足大无共款吼。较早过去咧牧会时，你会发觉讲，即礼拜兄弟姊妹来有啥物款的困难，咱甲关心替带倒。后礼拜来个，也是讲就简单探访，问看好无啊吼。毋过阮的这个渔港毋是安尼，不过你即礼拜看到伊，你搁后一摆你看到伊，嘛要当时啊吼。虽往是安尼，阮渔民中心有一个异象，就是毋望会当食过即群外籍渔工第2个家，无论因啥物时阵倒转来高雄即个前镇渔港吼。当因需要阮中心协助帮忙的时，无论是薪资的问题、合约的问题，也是讲有任何即个纠纷吼，阮拢用即种不求回报的信念吼，尽力来帮助因协助因。一只渔港的中间吼，大概上济占70%吼，差不多拢是来自印尼。咱印尼是一个回教的国家嘛吼，所以穆斯林的即个渔港有较济吼。当然，当阮去服务的时，阮袂见讲你毋是基督教你回教，阮袂吼尽力来帮助因。我来讲一个实际的例吼，伫1、2冬前有一个即个游船渔工吼，伫伊伫要倒转去的前一天，伊来阮中心寻求帮助啦吼。即个人伊伫船顶，伊做工过是受伤吼，骹受伤。
啊，所以倒转来伫前田渔港的时吼，即个中介有甲带伊互看吼，大概停油头2、3礼拜，总是骹油源无甲好吼，油源行路安尼摆。咱知影即个船伫要出去也要掠鱿鱼差不多即个时阵差不多12月到1月，甚至是1月中，大概头仔拢出去伊的骹阁还袂好毋过伊合约嘛还袂到。即个雇主就讲，哇，你也袂好吼，嘛无得去做伙缀出去，安尼你要安怎做人过？所以伊就讲好，安尼我莫扣你的机票钱吼，你着倒转去安尼啦。伫要倒转去前一工来阮中心讲毋茫吼，会当到台湾继续治疗啦，因为伊就知影讲即摆倒转去吼，咱知即2冬印尼疫情嘛真严重，所以伊要病院治疗嘛无遐容易安尼，所以伊就毋茫讲。因为因拢有保医疗险，毋茫讲会当伫台湾继续治疗，了后吼较好诶，甲互转去，阮就替伊反映吼，甲中介讲，中介嘛甲即个雇主讲吼，了后即个雇主嘛袂歹，伊讲好安尼你无你阁继续治疗吼，所以有甲安排一个清创手术吼，大概约阁停头个3礼拜，即段时间阮就去甲看吼，甚至替祈祷吼，伊嘛无白贴吼，所以伫倒要倒转去进前1工吼，伊来阮中心。甲因感谢吼，伊讲伊虽讲是穆斯林毋过伊知影即个机构是一个基督教的机构，毋过伊用感恩的心讲多谢即段时间阮对伊的协助关心吼，甲伫为伊祈祷安尼。阮就是用即种不求回报的服务吼，亲像圣经当中保罗所讲，保罗安尼讲吼，伊讲伊财政保罗管压，得到上帝互伊大长。阮就是用即种亚正的心态，不求回报的即个。态度来服务遮个外籍个渔工，才着服务来亚乐亭的种子。虽然阮甲因斗阵的时间真短，有可阮服务了，因念志着倒转因的国家。毋过阮拢确信，才着服务关怀协助，互因会当感受着耶稣基督的疼。阮也更较确信有一天，当因碰着困难的时，当有人传到因，伫迄个时阵，福音的种子嘛的确会当不易开花大长。阿妹吗？第三。圣经当中一句话安尼讲，这个事恁竟然做伫至密时一个，就是做伫我的身上。伊讲这是一个奇妙的真理吼，奇妙的真理。最后我来分享一个真实的即个故事吼。伊一个菲律宾的渔工，伊来到阮中心了，阮甲伊访谈留落的记录吼。即个菲律宾的渔工，伊是一个基督徒吼，叫 Evan 吼。真少年，伊拄对大学毕业。阮伫访谈的时，伊家己安尼讲，因兜真善食。毋过伊妈妈都借钱，互伊读大学毕业吼。伊是读即个轮机工程师。伊一开始伊毕业的时，毋茫是行商船啦。咱知影渔工一定是较忝的。毋过伊找真久吼，因为无经验，所以有人甲建议讲，你着先去行走即个远洋渔船吼。了后1、2冬了后，你去因即个商船，安尼钓机率会较悬吼。所以伊着真正。一心就2个1个吼，坐飞轮机到伫即个新加坡，上咱台湾的即个游渔船吼。一开始伊家己安尼讲足新鲜的啦，也毋捌坐过遮大只的船，所以逐项拢足新鲜的对吼。毋过伊讲无一礼拜伊就挡袂牢第一晕船啦，过来第二想厝啦，过来第三食袂落饭啦，第四迄种焦虑感起来。咱若捌坐过大只船你会知影吼，也是讲坐出去外海吼，迄一望无际拢看袂着陆地吼。迄种焦虑感就起来安尼，加上咱台湾吼，迄个到伫即个福克兰群岛要掠鱿鱼，迄个航程有较久吼，大概行水路爱45工。所以伊讲有一工吼，伊讲哇，伊足艰苦，伊讲足想要对迄海面甲跳落安尼啦。阮咧问伊时讲，这个自杀的现象啊，伊讲足侪摆足想要对迄海面甲跳落安尼，伊讲足艰苦，迄种焦虑起来安尼。伊讲。若是敬畏上帝的心吼，伊讲是足侪办要甲跳落安尼吼。加上迄一冬到伫福克兰群岛是迄一冬拄啊好掠鱿鱼丰收吼。前冬是共款，前冬嘛丰收吼。迄一冬丰收一工至少爱做头了15点钟到18点钟吼，真久安尼吼。佮加上讲伊即个早无到即个保暖的衣服，所以寒甲骹拢会疼会逼安尼。伊嘛。毋敢甲即个船长讲吼，伊惊伊若放弃，进前受的遮艰苦，甲咱亲像拢无采工安尼，所以伊就足一摆，伊讲伊安尼祈祷吼，伊讲伊逐工甲上帝祈祷，
求上帝赏赐伊气力甲坚强的心智，互伊会当赢过生命中的试炼吼。约略到尾5个月经过吼，就像即摆牛时阵已经出去啊吼。3月开始掠啊5月底搁开转来。下半年甲搁到伫北太平洋掠散嘛吼，即种船仔是足规律，大概是安尼。伊讲伊到伫即个5月底时吼，船长就讲好啊，安尼游期结束啊，要倒转来迄个高雄港吼。伊到伫即个高雄前镇渔港时，伊讲伊足欢喜的吼。第一时间伊毋望会当甲因兜来报平安。伊想讲，伊无身躯无钱吼，通咧买信卡。毋过总是伊的朋友，捌来过高雄的，伊就甲伊讲你毋免烦恼吼，伫即个前镇渔港边仔有一个机构吼，伊拢安尼称呼阮中心叫 Seaman Club。伊讲迄个所在有网络啦，嘛有免费的即个电脑会当互咱来使用吼。伊真正到伫即个前镇渔港的第一天暗时伊就来啊吼，来阮中心要使用即个电脑吼。伊家己安尼分享讲，当伊进入阮中心的办公室，看见阮中心的即个收机时，讲哇，非常的平安。阮拢甲笑讲，袂想要见着上帝面的吼，若毋是上帝保守我看吼，毋知有发生啥物款的代志吼。即个听由头约略头1个月了后吼，伊搁走伊下半年度的即个合约吼，伊到伫即个北太平洋掠散嘛。了后伊的合约到了，伊又倒转伊的故乡。伊有写像 mail 来阮中心，伊安尼写。伊讲伊已经平安到伫伊的故乡，嘛顺利领到薪水。伊脚疼的情形已经改善。即摆一定进伫继续迄个向着伊的目标来前进吼。嘛感谢台湾的朋友，伫伊停留伫高雄即段时间对伊的关心、祝福甲帮赞。嘛感谢耶稣伫高雄前镇渔港。有一个特别的服务渔港的机构吼，接着因的服务，互因会当感受到耶稣基督的疼。弟兄姊，主耶稣安尼讲，遮的事恁既然做伫智慧神一个，就是做伫我的身上。最后我来小可讲一下咱台湾渔业的状况吼。咱台湾的渔业会当讲世界有名的啦吼。阮用渔船头1000几只呢吼。按照即个渔业署的统计讲，阮用即地吼，大概一年的总产值差不多400几亿吼，400几亿。所以因此，阮就是用一个感恩的心来服务因。咱台湾的渔港分做2种吼，渔工一种叫境内评估，一种叫做境外评估吼。境内评估甲一般的厂工拢差不多，只是吼伊住伫即个船仔顶吼，亲像兴特工啦、蚵仔寮啦、中文等等遮，即叫境内评估。因的即个社会保障，也是讲劳动环境，拢较好小可。另外一种叫做境外评估，伊就无伫咱台湾咧作业，伊伫咧公海伫船仔顶。有的是伊对船仔转来安尼尔吼，这叫境外评估。境外评估伊的保障较低吼，伊大概有4个即个困境哦。第一个伊无受即个劳基法的即个保障吼，伊属即个无属劳动部管，属渔业署管吼。因无劳健保吼，总是因敢若有保即个意外险、医疗险，甲身故险100万，用过身赔100呢吼。再来第二，因的工时普遍拢真长。即个渔捞业的即个生态你无可能讲鱼日遮到好8点钟到下班囥伫遐忙拢莫收，无可能所以往往因无咧讲做几点钟至少爱互因休困10点钟至少啦，就是CE88公约就是讲至少你爱有休困10点钟过来第三，因普遍的工资抑佫需要改善就是讲打来做的是美金450块起啦。当然你若迄种老手即个老船员嘛有500、600，甚至嘛有700、800拢有安尼过来第四即个阮渔港因即个劳动环境普遍就是踮伫迄种高压力、高风险咱调伫即个陆地人真恶劣去了解咱做工过忝，咱会当四界走，毋过伫船仔顶因就是遮穿用拢伫迄个。困拢伫迄个船仔顶所以因劳动环境有几个特色。第一个就是脏乱，第二艰苦，第三危险，第四孤单，过来就是就医困难，阮中心有一个短即个视频敢会当来放一下咱做伙来看介绍阮中心所做的事工。
这个前提鱼港啊。我所讲的迄个菲律宾的鱼港就是这个咯。我每一年伫6月到12月，拢会固定办大型的活动吼，因为迄阵游船啊、甲三马船啊会转来吼，规个前镇渔港头3、4千名。这是阮中心的办公室。这是渔港内中心使用电脑。一寡小型的设备吼，像动球啦、投篮机，还是讲羽毛球。我们到伫个沿沿海渔港吼，分一寡物资。只有受伤的渔工，我嘛到去病院来探访关怀。若是讲是有兴犯的吼，阮到伫个9号间伫遐来看因吼。前当吼，迄阵疫情还未起来，当去看时，阮去看了云棚，迄个第四岸的迄个大湖吼，菲律宾的渔工。阮嘛会有办迄个义诊甲义检。这是阮每一年的10月到12月，拢会发起一个募集二手冬衣啦、外套，或者的鱼缸。圣诞节的时，我嘛到伫迄个港区来报佳音吼，送因礼物。过去嘛有迄个印尼籍的这基督徒吼，渔工伫阮中心，就伫阮中心来聚会。Thank you for the jacket. Thank you for giving this glove. Run po ma. Thank you for the love. The jacket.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good. Sama. Yes, na. Terima kasih.搁一摆感谢咱做伙来关心即群外籍的渔工嘛毋茫接到阮中心伫本主去前来请安报告互咱兄弟知影，伫咱长老教会有一个专门咧服务渔工的社福机构即嘛咧表明咱长老教会是一个对无共款的族群吼多元来服务的信仰的团体，希望因无有马上的回馈毋过总是着亲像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个别内底所讲的一句话，伊讲咱教会是普世，佮定根伫本地，佮认同所有的住民。而且我相信即群外籍的渔工，虽望因真短暂停留伫咱台湾，毋过总是因嘛是耶稣基督所疼，上帝所创造，当因需要帮赞协助时，嘛是需要咱的关怀。阮渔民中心专职的同工总共有6位，一年的经费约差不多600几万。除了平安基金会补助以外，其余的拢差不多需要阮去各教会请安报告甲募款吼，
所以，搁一摆感谢咱教会伫本主日接纳阮渔民中心前来请安报告甲募款吼。除了募款以外，我嘛拢会唤起咱兄弟为阮中心来代祷吼。阮是一个机构吼，阮是第一线。毋过教会若为阮代祷，阮更较有开力来为主来做好的工。愿上帝加添稳定伫咱正兄弟身上，也伫伊的教会，互咱有开力来为主做美好的工，也正做即群外籍的义工因的帮衬者，这着恁的奉献，这着恁的代祷，互因会当感受到耶稣基督的疼，咱大家同心来祈祷。天父，阮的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伫万人中间拣选阮，互阮会当成做你的器皿，来分享上帝你的疼，这着阮会关心代祷甲奉献来流落，祝你的稳定到伫遮的外籍的渔工的身上。主伫即个时阵，阮恳求主你，借着你的话来激励阮、感动阮，也恳求你的圣神感动充满伫阮在座兄弟的身上，将你的疼心充满伫阮的心内，互阮愿意真实地回应上帝你的疼。因为阮知影，阮所有的是你所赏赐，是你所祝福，阮是一个器皿，愿意施恩祝福，听你的话，佮愿意照你的教示安尼去做，兄弟姊妹加倍祝福伫因的身上，也互阮中心兄弟姊妹甲阮中心做伙同工来服务即群外籍的渔工，则着阮的摆献上，互遮的外籍的渔工渔民，因会当真实感受到耶稣基督的疼，听阮的祈祷，靠主耶稣的名。回应诗，请掀开圣诗520首。至圣的天父，求你压落听，请会众起立吟全首。今日咱为了几项事来公道。第一，咱为了渔民中心咱的陈牧师及因的社工职员来祈祷。第二，为了咱2月20日咱要举行咱的信徒合会的筹备一切来祈祷。为着咱的事工使用者免礼参会的筹备来祈祷。为着正月日咱要召开小会事工来祈祷。请咱三甲同心开声来祈祷。受恩听上帝，我感谢你，互阮会当今日早起来听起主你的罗卜陈武忠牧师所分享的信息，互阮明白上知影上帝主你兴起
关心本国籍外籍的职工，因伫外海，因伫国外所受到即个所受到的问题做困扰你通过这渔民中心的帮助得到因得到帮助，互因感受到上帝的疼，感知因毋是基督徒，就是上帝你疼所有人，或者你帮助，你也带领阮的定期好会DB 主力管带领让顺序来进展，恳求你也帮助阮上面的参会的 DB 首席领带领，互阮的参会人员使用者拢受到激励，受到鼓励，祝你十分祝福阮礼拜五暗，我们调开小会，我相信你三个到地的通过我的议会，祝你的圣工得到帮助得到进展，上帝你十分带领地方祈祷。是阮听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今日早起通过渔民中心的陈牧师的分享，互阮明白知影渔民中心是为着这本国籍、外国籍这个渔工的需要三角来设立来关心因的需要，通过安尼来传上帝主的福音，互因感受到上帝主的疼。愿上帝你圣魂圣神同工甲因同工，互阮的陈牧师甲这个社工人员，通过因专业的服务，互这个渔工得到温暖，得到帮助。主，你也祝福阮的教会2月20，我们调开好会。愿上帝你十分带领通过阮整个好会筹备要见证上帝你过去一冬的恩典。主，你也十分祝福，互阮的事工者的勉励参会通过迄个参会，互每一个事奉者拢得到鼓励，得到肯定通过安尼三激励、三扶持、三疼。伫主面前，阮也为着阮拜五暗的小会来祈祷，恳求你十分祝福，互阮的小会的运行，主你圣神的带领通过阮陈牧师甲阮小会员这共识的开会，互阮会当圣工得到帮助，得到推展，互主你的教会得到运行。愿上帝你十分带领，听阮祈祷，奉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会众请坐，请祭司收奉献。全能的主上帝，阮感谢你，阮的才能甲恩赐拢是对你来，互阮会当用你所赐好佮美好的恩赐来服侍你。总是你疼阮，佮保守阮一生丰盛无欠亏，事龙工商平安顺利。当阮带着礼物来到你的面前，献上你所赐一切的才能甲钱源。
诚做教会圣工的路用。求主感纳阮所献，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免。祝福车恳391首。请阿牧师，咱同心来领受对上帝遐祝福。愿耶和华赐福你，保护你；愿耶和华互伊的面光照你，守赐你平安；愿耶和华面看你，守赐你平安。这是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灭岛闭会。